大家收看《三运转》，大家好，我是殷正国。大家好，我是洛阳。洛阳啊，平常在当除了拍戏、接广告、是这些演戏之外，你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工作？有哎、欸，其实我好忙好忙，好忙好忙。我自己本身就是有在投资副业，是关于餐饮的。哟，餐饮啊、所以就是餐饮界的老板娘喽，是可以这么说。好，那年轻人自己创业呢？你觉得高兴吗？快乐吗？当然啊，非常的高兴，因为我觉得在年轻的时候啊，可以做自己的事情，做自己喜欢的事，然后又可以赚钱，这真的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的确好、我们今天也为大家请来了四位年轻的创业家。首先欢迎1996 Fiverr Custom 主理人詹凡伟 Alex。 好，欢迎 Fiverr Custom 主理人尤真安小安。欢迎 Hidework Custom 主理人阿奇。欢迎酷凡摩托车布品店主理人小牛。啊，你看每个都还蛮酷的哈、对，每个都是一个型男，跟着他们车子一样都有个性，对不对？不过刚刚讲了那么多主理人，四个主理人啊，对 ，Alex， 主理人到底是什么意思？告诉我们观众好了。主理人应该就算是一个品牌负责人，品牌的负责人，对不对？那我也可以叫主理人了啊！对，你也可以叫主理人，我也可以洛阳主理人，好像我也可以叫主理人啊。我们还是好好做我们的主持人吧。啊，Alex， 我们刚刚讲到这个手工打造机车，对不对？对，我看到你的品牌是1996，啊 ，Biker Custom，啊，1996跟你有什么关系？1996就是我的出生，他的出生。我不想听。他这句话是不是打死大家？天哪！这里面最年轻就是你了，民国85年。对，没错。啊，85年次。啊，那我想问一下，你当主理人当几年了？3年。3年，所以还没有满20的时候就已经当主理人了。对。那原先是学的什么东西？原本是学广告设计。广告设计。对。好，广告设计，哎，可以跟我们这个手工定制机车、打造机车是有关系的。对，非常有关系。好，但是这里面其实它牵扯到很多很多的一些元素啦。但我觉得学室内设计的人他也要了解一下基本施工的状况，对不对？那你扮演什么角色？你除了做设计广告设计之外啊，你会设计车子之外，你会实际从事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吗？会，就是整台车我们客人来的时候就会跟我们告诉我们他的要求，然后我们就会设计出来他的样子。是，对，然后我们去沟通，然后我们就实际去打造这台车子。哦、OK 好，在台湾手工打造机车这个行业算是应该算是蛮新鲜的一个行业。对，蛮新鲜的。好，是不是很早就有人玩？很早就有人玩了。但是大家最近这个话题大家才开始慢慢开始注意。对，主要我觉得应该是网络的关系。由于你们这些年轻人的加入。对。加入，对不对？对。好，那台湾手工打造机车会有像什么样的环境可以让大家展现给大家看呢？车展。好，车展。对。好，什么时候会有车展呢？刚好在11月25号就有车展，每年都会有一次车展。对，全台湾最大的。这个怎么称呼？这个叫做 Ride Free 啊 ，Ride Free， 对 ，Ride Free 就是自由自在的，对的骑。OK， 大家会在这边展示你们打造出来的机车。对，没错。OK， 这个 Alex 问完之后，我想问一下那个小安呐、啊、哈，小安从事这行多久？大概应该有个2-3年，3-5年。2-3年哈，对，怎么会接触到手工打造机车这一个？一开始我是在一个大学时期的一个暑假，然后有一个朋友在玩手工车，然后在那暑假当中沉溺在这个摩托车里面，然后后来就退伍后就决定要去学手工车。哦，退伍之后就开始，所以说你是不是后来是不是先到手？那你要先学技术啊？哦，后来是去台北学。你大学学什么？我大学吗？妆品应用系，化妆品应用系啊，对，妆品应用系有搞不太清楚。化妆品，哎，那你也算是我们的一般机车的化妆师啊，对不对？只不过医美啊，你这个装下去，让它要持续很久。对，好，对，它其实叫医美。好，它直接动手动刀，其实挺好的。好，那在所以说有了这个兴趣，然后就自己毅然决然就投入到这个行业了。对。好，阿奇可是我说在这里面，我刚刚有了解一下哈，阿奇在这里面，他如果讲技术的话，讲那些车铣、刨床，对不对？钳工、CNC， 阿奇可是这方面的专家，对不对？对对，是的。阿奇简单介绍一下自己啊。我从做机械加工有16年的经验，后来从杂志中了解国外的手工车文化，后来才开始摸索。后来有一次车展，知道有一场比赛，是，后来我就刚好有一个车友，
愿意让我尝试改装，后来就有这个机会去参加比赛，啊，就也运气不错，拿了一个奖杯，得奖，对，得了一个奖杯哈。我其实还是蛮好奇你，阿奇，你还是把你自己的技术活告诉大家，你会做些什么？车洗床，哎，车洗床为主啊，车洗床为主，对，车洗为主。所以说，所要的零件万一说没有的话，你这边可以其实可以帮他设计出来，对，没错，好，自己实际上打造出来，对。好，那在当兵的过程当中，从学弟那边看到一本杂志，对对对，啊，产生了他的兴趣。嗯，这些人，我觉得这些年轻人哈，他在那一念之间啊，对，啊，一念之间就让他投入到，我不是说做那个机械加工算是可能就是一辈子黑手了，嗯，但是你投入到这个行业之后，你们有点像是艺术家了，嗯，各位会不会这样子？有点像那个，我们已经脱离那个匠，比较那种技术活了，对不对？有点像艺术家，要帮大家融入这些元素。好，阿奇在这边在做艺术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追寻到你的快乐呢？有，可以做到自己心目中想要的样式，哎，啊，也可以达到客人的需求。好，所以这感到很开心，很满意，这样感到非常开心。对对对，而且现在也要接触不同的客人。自己要去跟他们聊天，对，自己对自己的表达能力也开始越来越强了，对不对？对对对，自己的训练哈，拓展自己的人际关系了哈。好，当然在这里面还有一个灵魂人物了哈。嗯，刚刚那个 Alex 有讲，他们现在年轻人都是要透过网络来连接大家哈。在这里面有一个蛮重要的角色，就是小牛这个角色。小牛你好，小牛哈，当初为什么会接触到机车的零配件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呢？在我大学时期，然后我爸买一台哈雷，那我爸也想要做一些改装，所以当时我就跟我哥去网上找一些零件，然后去国外找一些零件。那当时大学的时候我就在做网拍这一块，所以就很巧合就碰撞在我们在国外抓一些零件，跟我原本做网拍这一块结合，然后开始从事这一行。好，所以开始接触到这一行了。是，我想问一下你在网，你这样子结合你的兴趣，你做网拍的时候，现在开始做网拍的这些零配件的话，它都比较属于哪个方面的零配件？我们是玩比较偏复古车，那包含在场的很多车款机都是，都很多零件是你帮忙找，对 对, 對，一部分一部分啊。对，那这个零配件去找的时候，一般大家会找说像去找那些老件嘛，是不是有老件，还有仿古的吗？这样子？对，我们其实复古归复古，但其实它一定有流行性在，也有一些更新的东西。那我就去追一些比较不一样的零件，哎，那当然有。复古东西可能是30年来还有长差不多的样式，然后它是一个很经典的型，所以沿用到至今，他们现在改装车也都会用到那些零件。是是是，所以自己也玩手工车玩了几年了？我玩5年。啊，玩了5年哈。所以说各位看哈，这个有受爸爸的影响，对，有受当兵学的当兵学弟的影响哈，当然还有学长学弟制。对，OK， 那有自己，你看有自己从事设计，然后再投入到这一行的。好，甚至在大学有一个契机，接触到这样的一个契机，这四个年轻人就已经实现他们的创业的一个梦想了哈。每个在世界上各有他的一片天。然后我们今天重点是要来看他们打造出来的车子到底有多独特哈。待会我们带大家去看一看。嗯。马上我们就来看一看这些手工打造的经典车哈。嗯，来，小牛在这边这台车帮我们介绍一下好了。这是一台竖起是一台画游戏的野狼125，它是走 Coffee Racer 的风格啊。 Coffee Racer 啊，所以 Coffee Racer 呢，可以简单的把它 Coffee Racer 的元素告诉我们。从前侧开始就是左右的分离把， Coffee Racer 经典型的圆灯，它里面内人是用 LED 式的。我们可以把它的灯打开来吗？给大家看一下。好，乐阳你看到没有，它的外头造型是复古的，复古的，可是里面用 LED 灯，但是里面的 LED 灯很好看耶。对啊，对啊，啊，然后传统的方向灯在左右，然后还特别把它改成在左右式，在把手端式的。哦，把手端式，哦，好，然后还有把手端的照后镜。好 ，Coffee Racer， 你说分离式的把手，洛阳，你看一下在哪里？分离式的，哦，什么叫分离式把手啊？我知道了，你看这两个把手它是分开的，对不对？左右不一样，是吗？对对，分开固定的哈。好，分开固定的哈，嗯，来，我们再继续往下走看看哈。来，每个车子的，我觉得我第一个会先看油箱，油箱是精神，
最凸显的精神，对不对？嗯，好，来，这个油箱 有做改变吗？这个我看不是野狼的油箱，对，它改成一个老式的车款的油箱，叫精英，然后它的线条会比较瘦一些些，然后也是配合 Coffee Racer 的流线，线条比较瘦，其实在整个造型上面也稍微做了一些重新的板喷嘛，对对对对，做了板喷，包含你不觉得油箱盖都好经典？嗯，啊，加个油都要过瘾，对不对？啊，开个油箱盖都要加个油都要酷，来小牛，我们继续 Coffee Racer 往下移，这个座椅一定要有，对不对？对， Coffee Racer 一定很经典，就是它的驼峰坐垫啊，驼峰坐垫是，也可以叫毛毛虫嘛，毛毛虫坐垫可以吗？啊，有的好像有的也会这样子，啊，这是驼峰坐垫，这是手工打造的吗？手工做的，手工打造哈。不过我们看到整个的车架有做了一些什么改变？摇臂的部分有加长，啊，对，这边是后摇臂嘛，对。加长，加长。好，那前半部是维持原来，没有，前半段是原厂。摇臂加长，整个车的拉长了。对对对，感觉就不太一样。视觉比例。好，我们 Coffee Racer 不是稍微就是尽量稍微缩紧凑一些些。Coffee Racer 很三大主要元素是分离把，然后驼峰椅垫，驼峰椅垫，还有我这边还有做一个脚踏式的后椅。啊，对，原本位置会在比较前面，然后特别往后。脚踏偏向赛车的调性，脚踏的后移嘛。对对对，真的蛮后面的。对，好，刚刚讲到引擎的部分动了没有呢？引擎部分没有动，是化油器，野狼125化油器的引擎。但是我看野狼125以前只有一个排气管。对，这台车因为要从后面增加它的视觉感，所以它特别改成双出的。双出哈，我们从引擎那边就可以看出来哈，从这个前段这边，啊，它这边有两个出，有两段，对不对？是，然后延伸到后面双出的排气管嘛，哈。嗯，那看到这边，在我从后面这边看一下，这个避震器好像也有做了一些手脚，对，有改短了一些些。我怎么讲手脚呢？做了一些琢磨嘛。为什么要把它改短？就是为了让车身会比较平一致一点，所以我把避震器降低。避震器降低，对，让车身感觉比较一致。对，然后比较有一条一直线的样子。哦。嗯，不过洛阳，你看，从那边看过来，我们想说新的科技在它的尾灯也是。这是什么尾灯？LED 尾灯。LED 尾灯。可是它后面那个方向灯，方向灯呢？它是它的刹车灯呢？它是后半段部分 ，Hiwok 把它车台切短，然后串一个 U 尾进去。那比较特别就是它把整合性的整合型的尾灯方向灯，这样子。不过我这边洛阳，我看到一个熟悉，小妞，我看到一个熟悉的东西，这个，对，预备油桶。以前的人啊。这骑到没油的时候，他会开个，他把预备油桶打开来，所以他可以继续再骑去加油。好奇怪哦，很陌生，没有听过。以前人好单纯哦，对不对？以前人非常单纯哈。好，这台野狼看完之后呢，这个是可以挂牌上路的，可以的。啊，这个是可以挂牌上路的哈。这台野狼看完之后，我们望向阿奇那个地方，好，阿奇已经非常帅气的坐在这边了。你可以保持那个姿势三分钟吗？非常好搭，是他的车子吗？是他的车，这是你自己的车子吗？是的，好，这是你自己打造的。好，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的车子。当然，每个车要选择它的基本款，这个车的基底是什么？这是用一台化油的 SR 四百打造的。SR 四百，对 ，SR 四百啊，所以说这是一台黄牌车了。对，好啊，这是这个风格是属于 Old School Chopper 啊 ，Old School Chopper。对，好，我们把。车台本身的原厂的前半段跟引擎部分保留，后半段做了硬尾的设计。等一下，我们看一下，从这边看一下哈，前半段这边保留，对不对？对。后段从这边延伸到后段，对。你说做了硬尾的设计，对，全部切除重新制作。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选了一颗比较小颗的油箱，小颗的油箱，对啊，后面自己制作的钣金尾壳跟椅垫。后靠背这样子。油箱的颜色超漂亮的，这个颜色真的超漂亮的，这个叫什么颜色？这用。变色龙跟糖果去制作而成的，而且它喷的这个，它整个处理完之后触感很舒服啊。这个油箱盖你自己做？对，这油箱盖是自己用车床制作的，自己把它车出来。好，你刚刚说这个除了油箱之外，这个车壳是不是？车壳自己钣金制作的，自己钣金制作，是的，真的，我这样摸起来真的好舒服。但是我是很估摸的哦，我会检查它做的到底认不认真，我想摸里面。哦，摸那个，哎。它整个的那个倒角都收掉了，对，我们都整个就感觉雕塑过了，非常非常舒服啊！不是光说，不是它不光是一片金属片在这边，对，它是整体打造出来的哈。是的，哇塞，这么认真呢！洛阳，你还没看到什么特色？看到什么特色？刚刚讲油箱椅垫之外，你看看那个，你刚刚那个，你不是觉得那个握把？对，握把太小了吧？对，这个握把是自己制作的，我为了要呈现那个。
很窄的旗帜，比较浮夸的旗帜，所以才制作那么窄的把手。这个真的很浮夸，因为你轮胎这么大，然后对比下来，这样不会很难转吗？会很难转，难操控。不管，反正就是要很难，就是要帅就特别。很难转，不好骑啊。不好骑，我们玩这种车不在乎它的骑乘的舒适度，我们只在乎帅不帅。你觉得这些人是不是活受罪？好叛逆啊！是的，果然是年轻人。就是刚才骑的帅不帅？对。而且每个人坐到你车上，他看到这车，他再也不会骑。对，因为你自己操作习惯了。对，属于自己量身打造。个人的 style，不让别人驾驭。你看这个小把手，真的哇，这样怎么骑啊？郑国哥骑起来好别扭的感觉。这是要一定的技术，对不对？对、啊，还是要注意到。是的。不过我们刚刚看车灯一样。这个不是大灯吧？这好像是人家货车的尾灯。对，这是使用货车的方向灯来当我们来当它的头灯。嗯，对。那轮圈的部分有没有做一些？轮圈前我们搭配前二一后十六的框胎，前二一后十六。对，啊，我把前刹车部分废除掉，才能显现出把手的它整洁。啊，开关也废除掉了。啊，开关。所以把手才会那么干净利落。对，是的，只剩左手边，所以只有后刹车而已。只有后刹车，只有后刹车，真的是很叛逆。好，那整个这样子，我们再看过来哈，在排气管的部分呢，有没有再做一些排气管？自己全重新制作一个比较顺着车台的方式去跑的那个。因为你后面这个后段是重新再做的嘛。对，所以势必要针对它的造型再去来做一个设计，对不对？是的。哦，我还蛮喜欢这个。那个好像那个脚踏车铸造的黄铜脚踏，这脚踏是发动车子用的，对不对？是的，是的。你可以发一下车子，让我们听听看。没问题。好，我们来听听看你的车子状况。好，坐上去。哎，这个根本这真的就是你的车。好。哇！来，我们过来听。好。哎呦！哇！然后呢？怎么熄火？熄火钥匙关掉就可以了。对，你看现在车骑习惯了，都不知道怎么熄火。嗯，好。对。不，哎，那个那样的声浪声音哈。嗯。通常你们在动力的部分会不会再做一些什么强化或怎么样？动力，我这颗引擎是有改到那个差不多600cc 的左右的那个缸压。所以说整个有去做引擎有提升，有去做翻修，对，有做提升，是的。好，那这个也是一台黄牌车嘛，哈，对，它也可以挂牌上路的，是的，都可以挂牌上路哈。好的，它后座可以坐人哦。对，后座可以坐人。你很高兴后座，你觉得后座坐人会舒服吗？应该不太舒服。不舒服。对啊，不舒服。这个要挑女朋友要注意到，对，要找瘦一点的，迈前面老身屁股太大。好，要不然就侧坐。对啊，但这真的你会载人吗？不会吧？以这种车来讲的话，短程可以啦。对，几乎都在行李比较多，所以短程耍帅了哈。对，短程耍帅是可以的哈。是的。那基本上我看你们还要把所有的比如说链条盖啊那些都废掉。对，好，所以这样子也是追求极简化。对，简化。好，极简化。对，把多余东西去。那小牛，你看小牛现在坐上那一台了。是的。他还真的还蛮适合那台的整个的一个造型哈。对啊，像那台咖啡 racer 大概打造这样的费用贵，四个月费用基本都4-5万起啊，再看客人。等一下，4-5万还是15万？15万，15万起，差很多哦。讲清楚，再看客人的预算、需求，再去做量身打造，这样15万起。好，有的时候15万都可以买一台车。你骑上去，你坐上去，好，你想想看。你跨上去也不完全不费力。对啊。好，你如果骑在这上面，骑在路上，你想想看，这15万买来多少个目光在注视你？值得哎。但是基本上你手握好吧，我觉得怎么有点别扭呢？把车对握好啊，眼睛看到前方。会害怕？没有，比较少就接触这类子。你看，花了15万到了街上，能够受到15万个人注目的眼光。有很多女生在骑吗？有很多女生找你们改吗？还是女生族群还算少数的。不过我想问一下，这样骑的确会有点费力吧？直线不会，直线还好吗？如果压车会啊，压车会，压车会。OK， 过弯会。洛阳这台车非常适合你。对啊，老板娘拿回去放在你家店门口。好啊。好，我们还有精彩的手工打造车，待会继续跟大家分享。
的，洛阳，嗯，刚刚看完两部够精彩吧？精彩。好，继续我们请我们85年次的 Alex 啊，1996 Biker Custom 好的老板啊，嗯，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他的改装风格了哈。OK， 这台车是凯旋的 Speed Triple 675R。Speed Triple， 对，三倍速，然后三倍速。从头开始看的话，它头原本的灯很大，非常的大，也是双眼，然后配上一个旁啊小的风罩，然后把表砍在就是这个位置，是是是。但车主想要就是头比较像越野车一样的感觉，所以我们把所有东西都缩小，我们把大灯缩小，然后车主觉得比较可爱，就是他就把灯个壳换颜色，就一边黄一边白这样子，要稍微复古一点。对对对，复古一点。你把那灯打开让我们看一下好不好 ？OK。好哇，对，它就是两个颜色，这样子蛮可爱的，很俏皮。对对对对对，可爱。然后它前面再加了一个货架，类似货架的东西，小货架，对，小货架，然后一个鸟嘴的突出，对。然后因为我们原本把大灯整个拔掉之后，它的进气系统是在这边，然后变成说它的车台会镂空，对，那这样会吸很多脏东西进去，对。所以我们在前面有做一个饰板，而且你的饰板很一致性哈，在它这边它是水冷式的吧？对，它是水冷。你在这边水冷式的这个水箱这边，对，它也做了像饰板一样的造型，对，就是做一个整合性的样子，比较完整性，比较完整，啊，比较完整性，没错。来，我们往上面走，然后再来就是手表的那个角度都保留，因为原本车主的旗帜他习惯这样子。洛阳没觉得不习惯，好多东西啊。我是觉得这个绿的好奇怪啊。对，这个绿色是刹车油，然后我们是觉得比较俏皮一点，所以我们就拿绿色来用。哦，对对对，有绿色，有粉红色，有透明的，其实蛮多的。再来就是因为我刚刚前面讲他提到那个他的风镜，然后把表它是放在这个位置，那你拔掉了之后，表没地方放，所以我们去国外买了一个套件。然后让它上移到这个地方哦，对，所以是仪表上移到这边，对，仪表上移到这边，对，然后再加上端子镜，那因为端子镜装上去的时候，你可能骑车会，因为它变宽，对，然后你可能停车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收起来，就很方便。按照法规，我们装这样子是 OK 的，对，其实是 OK 的，可以拿掉后视镜，可以装这个，对对，好 OK， 因为这个效果都是有的，因为它的姿势大概这样看起来比较视角比较好，对对对对 对， 对。但我看每次你们讲油箱，这个油箱保留原汁原味的，对，这个油箱我在设计的时候我就跟车主讲说，哎，我们把油箱保留，因为我觉得它的那个肌肉线条其实很漂亮，对，那我们就油箱我们就做烤漆，然后做很简单的字体，一样是凯旋的字体，绕过去，是，对，然后我们就是主攻副车架的部分，主攻副车架，对，副车架的位置在哪边呢？大概简单，副车架位置在这边这个地方，对，好，从这边开始嘛，哈，对，两个锁点往后，啊，这边两个锁点往后，对，这边就是一个整个的副车架，对，没错，因为这台车的优势就是它的副车架是可拆式的，哦，对，那所以我们就是直接做一个新的，好，就更换上去，对，更换上去就好，然后原本你后面原本的零件全部都是拆下来。好，那你到时候因为车主比较考虑到验车问题，对，所以我们做这个方式就会很方便。所以你把原本的副车架改的是最主要是要配合这个坐垫吗？对，配合这个坐垫，然后还有整个车的比例缩短，然后坐垫就是你的重点。对，坐垫就是重点。那因为车主平常也不是很常骑，对，所以我们因为帅，我们就是用麂皮跟牛皮去做搭配。麂皮其实摩擦力会比较强，对 对， 對，而且怕雨怕水这样，对，会怕，但是没有关系，帅才是我们的重点。他有车库，对，重点还是有车库、啊。对对 对， 對，不要帅，他没有车库，停在外头下雨之后，车子坐上去之后屁股都湿，全湿，那也够帅。对对 对， 對，没错。OK， 因为他你刚刚讲那个是水冷式的吗？对，水冷式的，还有些玄机在坐垫上面，是不是？就是因为水冷，它有一个主水箱跟副水箱，那副水箱原本的位置是。卡在椅垫这边，那因为它原本的副车台是有一个很大的壳，有一个空间，对，它有一个很大的壳，那我们壳全部去除，所以变成我们没有空间了，那我们就把副水箱用一样的容量，但是不一样的体积，然后我们就把它藏在这个里面啊，你帮他做一个这样子造型的副水箱，对，它在里面，然后我们椅垫底板是用玻璃纤维，因为玻璃纤维的塑形很高，所以这样整个的这样子，这边就简化很多了。对，非常多。哦，所以它还是有简化的。对，虽然刚在不同的地方，在这个地方它能够减就减，对不对？对对对。好，副车架座椅有了，对不对？对。我们看一下，包含你像说我们刚刚讲的哈，这整个看过来，它的排气管在这边，排气管在这个位置，两个双出的排气管。排气管比较特别啦，因为排气管的前段是照原厂的排气管走法。哦，前段是排气管，对，因为像我们刚刚讲符合验车的问题，我们要就是这里独立拆装，是，对，所以我们排气管我们就不要让车主去拆到它，因为比较麻烦，所以我们就是另外做转接的两个尾段，好，在后面，
两个尾段，这个排气管是谁设计的？这个一样是 Fever。Fever 设计的哈 ，Fever 老板在这边吗？没错，没错。我们再来请他排气管上面还写着1996。对对，因为设计的关系，对对对。所以他们像是艺术家一样，在这个作品上面他会落，他会落款。对，我们会。就这个落款1996哈，啊，这个就代表它的价值了。对对，的确哈，透过设计概念把这台车带入到它的属于它的设计风貌。当该有的灯大灯我看到了。方向灯呢？方向灯的话，米粒方向灯。啊，米粒方向灯。对，你说这还是德国进口的？对，德国进口的。可是很亮。对，它很小，但它很亮。好亮、哦。是啊，相当有个性。对，没错。这个算是一台红牌车嘛？哈。对，是的。还有什么地方属于你自己设计的元素在哪里？主要我觉得是一个整体感。好，我们改一台车就是一个整体感。整体感。对，我们改车之前，我们跟客人讨论好，我会先纸上先画。然后画好之后上配色，我们就会进电脑，然后 Photoshop。然后整台车给客人看。洛阳，你知道欣赏一台车哈，我们刚讲这么大的油箱，这么瘦的座椅，但是他就给你来两个排气管，对，把它平衡匀称起来，对，没错，它前后基本上看起来视觉是很平衡的，对，啊，车主又能要维持它继续的操控感，对，所以在车把这边它不做任何的跟动改变，对不对？这算是蛮实用型的。那轮胎呢？我是觉得轮胎大小好像不太一样，是轮胎也有改过吗？哦，轮胎没有，原厂它就是前面都会比较窄，后面比较宽，因为前窄是指向性的问题，好操控。对，然后后轮宽，摩擦力好。好 ，Alex 的这第一台帮我们介绍。对，继续我们来看看这一台。好，这台哎，这台的基底就是属于哈雷的哈。对，哈雷的883是不是？对，883有，它是化油器的车。化油器的车。对，2005年的。啊，2005年的车，所以比较稀有一点。对对对。简单的帮我们介绍一下，我们还是从车头。我们一样从头开始。我们先从轮胎好不好？好啊，好啊。那个轮胎，这就是这就是我们复古车非常爱用的锯齿胎。锯齿胎。对，因为它的胎纹就是锯齿的。好，那个胎好宽的。很宽，对。除了就是长得比较帅，它还有什么性能上的表现？对、就是，没有。锯齿的。帅呀。对。就开玩笑。感觉可以骑到沙滩上面去的。不会卡很多东西。好，来从轮胎往上看好了啦。轮胎，然后因为我们这台车也是想要简洁一点。然后我们就做了一个短土足，小小的小土足，对，然后白铁的支架。哦，哎，那个支架也是都是你们手工打造的。对，这个是我们用扇手烧。你大概指一下那个位置给大家看一下。对，这样子、哦、这个地方、哦 okay。然后上面这个套筒也是车床车出来的。洛阳，你知道，我觉得我每次看到这种支架，我觉得它真的有画龙点睛的效果。对，对不对？它把它简化了，戴一个好像是戴个小帽在那边，对不对？对，一个小土出在这边，然后再往上看呢，前叉这边是。对，因为前叉原本的粗度，它是直接内管，它是银色的嘛，然后看起来可能从前面看视觉效果没那么好，不够粗，所以我们就做了前叉套。轮胎这么粗，这边要搭得上，对，不然好像怪怪的这样子。好，你给它做了一个前叉套在这边。对对对，这是套件，就直接装上去就可以了。那外观的部分呢？在大灯的部分呢？在大灯的话，它客人强调就是我要老味，所以你可以帮我开开。老味，对，所以我们要使用原本的大灯，好，但是就是实用性的关系，所以我们换了 LED， 对，那它亮度会装那个大灯 LED， 那是谁装？你们自己买的组件？对，我们自己买的，对。那个进来感觉，我觉得，在这种外观白天看是很传统，对，开启灯来之后，它即便亮起来，但是也不会让你觉得很科技，但是觉得它的亮度是够的，对对对。安全性。再往上，你又给他戴一个小帽檐。对，小帽檐。然后原厂是铸铝的嘛，然后就是表面没有那么漂亮，所以我们就去做发丝刷色。哦，刷发丝。这边。对啊，这是手工发丝刷色。菜瓜布慢慢刷。这样被你这样一讲，我刚刚还帮你稍微提升一下的感觉啊，原来是菜瓜布磨一下。对，是要有技巧啊，要磨很久，非常久。发丝纹原来是这样子来的。对，然后再做一个小标，上面雷标我的。1996无所不在啊。对对对。然后再往上，洛阳应该知道了。你看他那个车把，非常高。刚刚有没有看过？一样的啊，什么分？没有没有，这就不算分一把了。对，这就算高把，但是其实你仔细看它的样子，有点像豆芽菜啊。但我们就觉得这样子很逗趣，很可爱。超窄的，对对，高把的这个要窄这样车把了。我刚刚说很窄的那个车把，没有印象吗？这个没有到很窄，刚刚那个比较窄啊。这个还是很窄哈。这我是觉得这个比较特别，它这里反而用一个是粉红色，对对对，一个酒红色的对把套，这个才够经典。这样颜色搭起来，这是人家的新诗小诗，对不对？黑色配这个颜色，我觉得是蛮搭的。对对对。好，然后我们往油箱来看，每次我们讲油箱是重点。对，油箱其实就是一台车的灵魂嘛。那因为原本883油箱其实略大，
那没有说很简洁这样子，是对，所以我们就换成一样是哈雷 48 的油箱啊 ，48 的油箱，对，它比较小，比较窄 ，OK， 对，然后我们一样就是油箱先来，我们前后锁点切掉，然后直接锁龙骨，锁在主车架上面，锁在它的主车，对，主车架上面，对，主车架上面，而且它再给它加了一个饰条，对，一个饰条在上面，这是全部铝，对，这也是铝做出来的，那造型，然后持续会延伸过来，对，这个皮椅也在重做吗？对，这个皮也是卖套件啊，对，这是符合车主的需求。这是不是骑了一段时间了？对，没错。所以这凹进去是故意的？对，原本就是卡你的屁股。原本就是不是这边有坐骨啊，正好坐骨在这边。对啊，然后带到这边来，往后面的这个一样就是延伸啊，对，就要一致性，对，啊，延伸过来。对，那我们再往引擎这边来看看好了。你说这颗引擎是什么样的引擎？这个引擎是化油器的引擎，化油器的引擎，对。看这边是不是还有个主风门？是不是？对，还有主风门，然后Q new 嘛，然后怠速都可以调整。这可以调整，直接调整怠速。对，它是用旋转的方式。对，然后因为它上面有个点，所以你车主你可以自己分辨。OK， 我又看到 Fever 的排对 Fever 的排气管，没错。Fever 排气管在这一台车有什么特色？这台特色吗？因为简单来讲，车主就是要让整台车非常的活泼。就是我的排气管要跟人家造型不一样。对，就是要不一样，所以我们就绕一个很像麻花的感觉。对对对。但是如果说我这样坐上来小心烫。其实我是会回忆到我小时候被排气管烫到的感觉，会不会烫？经常烫到脚。对，所以坐那个位置之后，你骑的时候姿势要注意，你的姿势就会很开嘛，然后看起来就很霸气。所以姿势自然就让你调。对对对，没错没错没错。不霸气就会被烫伤。对，自信就起来了。我们这样再往后面来看了，好了，在避震器的部分呢，避震器部分它缩短。缩短，对，因为他想要就是车是斜的，避震器缩短就车身降低嘛，对，他想要降低，对对，所以从不然现在变成专家会帮忙，前面学的我们要偷偷用过来，对不对？避震器缩短怎样？避震器缩短，车身降低，车身降低，所以整个车看起来，这样是倾斜式，倾斜的，是不是很好看？是一个公式。然后它的这个本身的传动就是皮带嘛，对，本来就是皮带传动，就把你把盖子拿掉，对，你只把盖子拿掉，它就不一样，对，没错。视觉张力就出来了。对，骑这个车的时候有很多东西要小心一点啊，穿裙子啊，对，小心一点，对对对，还这也还好了，它也不会过去，对啊，它不会过去这个地方，对对对，还好。那当然，我们刚刚看到了，我们刚刚说这边像这边的方向灯，可以帮我们开一下。好，方向灯，好，这个是方向灯，对不对？对对对，这个方向灯就是我们刚刚讲到小牛，小牛它有在从事布品的这个在做网络上的买卖，对不对？对，没错，这种东西都小牛帮你们找的。对，OK， 然后看到后面也是一样。对，这也是很亮的、那个。这跟刚刚那个很熟悉啊，一模一样啊，一模一样嘛，一模一样，装的位置不一样。对，它的尾灯在这个地方。对，在侧边。好，各位可以到时候可以看一下哈，这边、这边尾灯我们来继续亮一下，这个尾灯也相当有造型。对，它是黄铜的。好，这边是一个黄铜的尾灯。我们时来运转这边是一个车牌，这样侧摆就有个性。对，有个性。你的车牌放的位置好。我的车的位置也是这个地方。这台车设计最好就是这个车牌的位置。对对对对，有个性。而且不止车牌，它连这个仪表，对，刚原先的仪表嘛，对，它把它侧移下来了，对不对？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那个考尔侧移，啊，考尔也侧移到这个地方。对，它是点火系统。好叛逆，这镜子也是一边对一边对，全部都侧移。就整体性来看，我觉得这台的整体性算是蛮平衡的，对，比较平衡整体性比较平衡。主要是油箱，我有把它往上，然后露出这边龙骨下面是空的，好不好骑啊？好骑哎，确定吗？确定，你讲话要不要这个？真的啊，好骑吗？好骑，好骑，确定哈？真的，我喜欢，很喜欢哈。因为883已经红牌车的话，算会比较重吧。对对，蛮重的。这台车本身，哈雷本来就蛮重的，还算老实，突然又承认一下，本来就蛮重的。OK， 好，对。所以说，刚刚讲的，你们做手工车，最主要的第一个宗旨是什么？再帮大家讲一下。帅，帅，还有呢？帅。还有人说他难骑，没有帅，不是啊，难骑就是其次。对，就是说车主本身要去了解车子的个性。对，所以前面沟通很重要啊，前面沟通很重要。对 ，OK， 好，两台车子介绍完之后，还有精彩好车哈，我们目光要望向去小安了。哇，小安那台真的是金碧辉煌哈，我们待会跟大家做介绍哈。洛阳，每个车的个性，对。接下来这边我们要交给 Fever 的掌门人
处理人，处理人小安哈，小安来帮我介绍一下这个车哈。哦，这台车是 Triumph Barber 啊 ，Triumph 的 Barber， 对，它以它为基础，对，好，然后这台车大概就是改了一些小东西这样。本身这台车基本车款已经具备了一些古典的风味在里面，对。好，它设计出来本身就有带一点复古元素，所以蛮好奇你怎么样帮它做这样子的一个强化，做出画龙点睛的效果。就我们先看它的前后胎已经被我们改过了，前后胎、对，一样是那个锯齿胎，锯齿胎，锯齿胎。OK， 好，那大灯的部分开始看一下好了。大灯的部分是画龙点睛嘛，要点睛嘛，对不对？对，画还蛮特别的，因为前面几台都是就是 LED 灯，然后它这个是用栅栏的方式，栅栏头灯，还蛮传统的。对，有时候怕头灯被打，被撞到石头撞破。没有，它就是一个造型啊，好，就是一个造型，然后搭配彩绘的感觉这样子。哎，那个灯下去对了，原汁原味对了，本来以为是像一个喇叭一样，不会啊。OK， 好，我们再往上看好了。好，油箱嘛，油箱就是一个。做一个金属的质感，就是用银箔下去刷法丝，然后搭配银箔，对，大面积的银箔，金属大面积的银箔。刷法丝真对你们来讲真的是必须的，很重要。刷法丝要技术你看它刷起来都是直线直线，对啊，不是乱刷，不是你妈妈在洗锅子的时候心情不好，不行这样刷。OK， 好，好，这样子出来之后，往下带出来，啊，我觉得这个椅垫应该算是真皮的这台车的灵魂了，也对。椅垫就是本来它原厂很大，然后做很窄，然后让它整个车架露出来，让它看起来比较极简。你们设计椅垫的时候，是不是连它底下那个座子都要再重新设计？对，就是底板的部分支撑的东西，好，然后再做。啊，整个车架没有做一些琢磨嘛，对不对？车架的部分比较没有动到。那在后面呢？我们看到带到后面比较动到大的地方在哪里？就后土厨排架。后土厨，这个是土厨吗？ 对，这是后土厨。好，然后你们把它固定的这个架子。对，我是固定在摇臂上面，让它同动，让它可以是这距离做得很近，不会去敲到轮胎。这个架子就是你们自己手工打造的。对，土厨的跟架子的部分，这你自己做的。好，我们说这个所有的那个点焊工、焊工啊、切削啊，这些都要具备这样子的功能，对不对？当以 Faber 来讲，刚刚讲 Faber 最出名的是它的什么？这两个双出的什么？哦，排气管啊！洛阳，排气管啊，对不对？排气管来讲，这是也是 Faber 打造的吗？哦，对，这是我手工做的。你手工，你的排气管到底跟人家有什么不一样？其实也没有，就是我之前在上班的地方做蛮多排气管的工作，所以就做的会比较顺手一点。所以做了很多，你就变专家了。所以业界讲到排气管就会找你，对不对？也没有啦，就是刚好大家同行。所以你在做排气管，你会考量什么因素？对，你说排气管吗？对，以你们手工打造，我们基本上还是以造型为主，然后再去看它的。就是声音啊什么，那都一些比较其次，就是以造型比较重要。这些人就是要帅，对不对？对啊，你不觉得这台车原来它就具备了原先手工车的那种特质了？在小安这样子简简单单几笔的画龙点睛之下，哇，它的完整性是更够了。这台非常简单的做的手工车哈，我们接下来看这台复杂多了，对不对，小安？大改。这台还蛮有名的，对不对？就是我第一台改的手工车，金碧辉煌。对啊，远远看就好。你第一台改的，好亮，这台大概改了太多东西了。就除了引擎以外，其他都是改的。这台以 48作为它的基础，对不对？对 48做一些基础。那我们还是从灯的部分来看一下。灯的部分就是，其实当初有一个英国的品牌赞助我们尾灯，然后我就用它尾灯的造型，然后去做一些点缀的方式，跟它有一些像。我们再看一下尾灯的造型哈，是这样子。然后，所以说你把大灯也改成跟尾灯互相呼应，呼应的对。好，这些人会很公平。对，心里头以后他做这个分配这个财务，他会很公平。是啊，好，整体看过来之后呢？整体看过来，对，当然看到手把了。手把，手把是口字把，手把口字把，它又不是像刚刚那个样子。口字把是什么？它而且口字把就是其实它就一个口字啊，对。有没有它上缩？它这边下面是一个口字。这个手把也是你手工打造的吗？这只手把是我当时去日本的一个手工店家直接带回来的。手工店家。好，所以说你看洛阳，我们刚刚讲，他很多把那个操作的元素。
都改小了，好迷你哦，好迷你啊，因为它要尽量的简化嘛，简易开关。来 ，48的油箱不是这个样子，我们刚刚看过48的油箱嘛，这个又比较瘦了一点。这个是从一片平板铝板，然后铝合金打造出来的手工油箱。你自己打造的吗？对。哇塞，就是板件的部分。哦，你把它这样打造出一个整个的油箱。对，就是塑形啊，然后干嘛的？但是这个油箱虽然瘦身呐、啊。嗯，但是觉得这个油好像加再怎么加都不太够吧？就差不多4.9公升，那时候量过啊，4.9公升。对，所以在旁边有加了一个副油箱，对，副油桶。我们再看一下这边哈，在这边装了一个副油桶。好，看到副油桶，当然这个仪表也侧移，对不对？考尔侧移，你看我现在是专家了。好，但这边有个开关，这是开关吗？好恐怖哦，这是钥匙啊，这是钥匙开关在这里。看起来像一只流血做了一个手指头，坏死的手指头。好，在这个地方，这个人很有个性哈、那是车主蛮有个性的。好，那我们接下来往后延伸了，啊，往后延伸，皮椅呢也是要客制化，对，客制化啊，后吐出，对，后吐出，对对。避震器呢也没做什么。避震器是我们用台湾品牌 Gears 的好避震器，所以说像前面头灯致敬的它的尾灯，对，尾灯像头灯向尾灯致敬啊，对，就是这个造型，啊，刚刚大家看一下那个头灯的话，对，它是做的一模一样，做的比较完整哈。好，那整个我这样子从这边望过去了，我又想到 Fever 的排气管，排气管就不用这个介绍了，他也想做双出啊，这个对不对？九弯十八拐，九弯十八拐，这都是你弯出来的，车子包覆起来。对，这就是它后缸绕到前缸，然后前缸转正面这一边，然后它绕另一边。你应该很喜欢接这个单。比较复杂哈，就材料费也贵了，然后手工费也贵。那像这样子它的声音是怎么样？它的声音还可以听听看。不过我蛮喜欢这个踏板，这是采发套件，采发套件的 EMD 的采发套件。好，采发套件，但是这个车它的发动并不是用采发的，对不对？对，它是其实还是靠电那个启动马达发动，所以说它基本上是一个电开关。对，它是一个触动开关。你可以帮我们发动一下吗？好，我们电打开来了，我们用手发就好了。哎呦啊！吓到！哇！来，我们把它熄火。哇，洛阳，这一发动起来就不一样，好阳刚哦！你们蛮幽默的嘞，采发然后用电来触动，好来触动它，因为本身引擎设计的关系，引擎设计关系哈。这台车大概打造了多久时间？这台我花了4个月。4个月，你第一个作品。对。好，像如果说大家想完成这样子的作品，它的荷包需要大概多少预算？这台车买家改应该超过100万了。哇，真的？对啊，实际上我没有很认真预算过。OK， 好，但是你只要喜好一个东西，你把它当艺术品来讲的话，艺术品是无价的。是。好，这个谢谢小安给我们做的介绍哈。今天这个4位专家，手工打造机车的专家在这边哈。我想问一下，这些车除了我们这样静静的欣赏它之外，其实带给你们最大的乐趣是什么？改装的过程也算是一种乐趣、改装的过程，沟通啊，讨论啊，成品的呈现，成品的呈现。对，通常一个车平均大概要花多少时间？半年几个月不一定。所以说有时候手头上会有很多 case 在这边。对啊，今天想到了，交叉处理，好，开始再这样处理嘛。好，那另外就是这种车，它毕竟摆在这边。孤芳自赏，要骑出去大家一起玩才是一个乐趣嘛？会有这样子吗？所以当然这个车我们还是要骑出去，所以毕竟如果是以法律来讲还是比较偏的，所以我们会找一些特殊的路段。对，那我们也会很开心说，可能这个店家，毕竟我们看他那边改装了3-4个月，我们也很期待他改出来的那一天，所以我们常在改出来的那一天或那个周末，我们就一起骑车出去玩。洛阳，你们像那个神奇宝贝在孵蛋一样。今天这个厂家已经开始孵蛋了。郑国哥故意要讲神奇宝贝。对啊对啊，故意要跟他们拉近年龄啦。啊，其实我们说那个樊伟其实跟我儿子年纪是一般大哈。但是我觉得现在年轻人有像他这样子的话，已经开始当3年的老板。真的非常年轻有为。这倒是值得大家去学习的哈。你觉得这个手工车带给你最大的乐趣呢？我觉得最大的乐趣就是成就感。成就感。对。因为我之前有改过一台车比较特别一点，它是。很小的车，然后他是想要改来就是送他儿子，但他儿子是不会骑摩托车那种年纪，就是幼稚园的，那看着就很可爱，可是因为后面他儿子就是生病，对，然后变成说这台车我改的时候有个使命感，因为我觉得说我改好这台车，然后
拍拍照片，然后拿去病房给他的小孩看。哇，然后他小孩就有鼓励到。嗯 ，OK， 太棒了哈，这个是爸爸鼓励孩子，对，一个很特别的经验，很特别的礼物。对，阿奇呢？我的乐趣，我觉得是我会透过网络去各国搜寻那些改车的文化，是搜寻一下里面做工那个做法的精髓。对。那个就是我的乐趣。你已经不单纯是在是你以前那样所谓的制造业，对，对不对？你已经开始进化到就是，我觉得有点你们大家都每个都像一个艺术家一样了，产生自己的属于自己的一个作品哈。我蛮好奇你们今天带来的安全帽，你们阿奇还有小牛还有那个樊伟，你们是不是都讲好的啊？明明的安全帽人家就是有罩子，你们就要戴风镜，是不是在骑这个手工改造的车就是这样子？这个把罩子拆掉，应该说看你骑的车的风格，对，然后去选择你要戴的帽子的风格啊。对，那像你提到的那个风镜啊，对，这个就是你飙沙骑沙滩的时候，对，对，然后它就是用来挡的，对，所以我骑的车就是沙滩的风格。好，你们整体的造型是这样子。不过小安今天倒是你今天在上节目，不是在工，已经这不是在工作，因为我没安全帽。好，把你那焊接的护目镜带来，要展现专业的部分。好，展现专业。不过他那个护目镜还是蛮专业的，就是蛮好，蛮不错的，而且很贵。OK， 今天谢谢四位年轻人。好，虽然是小众，但是在这边也看得到属于他们的乐趣，属于他们创业的精神啊。谢谢你们跟我们做分享啊，谢谢大家，谢谢。